在那无数道目光的汇聚之下，青年缓步自道宗弟子中走出，然后站在雷谦前方不远处。那张年轻的脸庞之上没有畏惧，反倒是有着一道笑容浮现着。这人是谁啊？周围众多围观的人望着林动有些愕然，他们原本以为出手的应该是王岩或者应笑笑之一，毕竟道宗弟子中也仅有他们两人方才能够与雷谦交手，而眼前这青年显然并不在他们认知之列。雷谦的目光也是瞥了林动一眼，而后淡笑说道：王岩，你们让这么一个新人跑出来，是以为我雷谦是慈悲的善人呢？听到王岩此话，其身后的那些元门弟子也是哄笑出声，一脸戏谑地将林动给看着。林动微微一笑，冲着雷谦拱了拱手说：道宗林动，请指教。林动，当这个名字入耳之时，那雷谦显然怔了一下，那些元门弟子哄笑也出奇的弱了一些，旋即目光惊异地将林动给盯着，看着模样似乎是听说过这个名字。江涛惊讶地说道：他就是那个打败妖灵的林动。原来是小有名气啊。雷谦微愣，接着便回过神来，淡淡一笑，然后手掌伸出，在其掌心之中，那枚碧绿的簪子散发出淡淡的荧光。我对你也是有些兴趣的，既然你想出出风头，那我就给你这个机会，只要你能从我手中将其夺走，先前所说依旧算数。雷谦目光盯着林动，嘴角却缓缓掀起一抹冰寒的弧度说：不过我得事先提醒你，我雷谦出手可从不留情，万一到时候打死打残了，你就自认倒霉吧。林动笑笑，只是那双目深处有着冰寒的寒意涌动出来。望着对峙的两人，周围原本空荡的圈子再度后退了一些，旋即无数道目光颇为好奇地将他们给盯着。他们倒是很想看看这个道宗的新人弟子究竟能有什么手段从元门三小王之一的雷谦手中将东西给夺走。林动小心一点，应笑笑对林动背影说着。林动微微点头，旋即也不再迟疑，脚步踏出，下一刹眼神陡然凌厉，磅礴元力席卷而出，而其身形直接是化为一道光影笔直对雷谦暴掠而去。看着模样，他竟是要与雷谦正面交锋，朝死。见到林动这般举动，那些元门弟子顿时冷笑出声，林动实力不过七元涅槃境，即便他战斗力非凡，但眼前的雷谦比起姚灵可不知道强上多少。应笑笑、王岩等人也是因为林动这番动作眉头皱了一下，但却并未说什么，他们对后者颇为了解，也知道林动不会无地放矢，既然他这么做，想来应该是有他自己的考量。光影在雷谦眼中迅速放大，而且脸庞之上有着一抹冷笑浮现出来，而后璀璨雷光再度自己身体表面浮现出来，那种狂暴的元力波动远远强于寻常的九元涅槃境。速度不错，不过可惜对我没用。嘲讽的声音自雷谦嘴中传出，旋即其面色陡然转寒，一步跨出，璀璨雷光疯狂涌动，竟在其拳上化为一道仰天咆哮的雷光狮头。雷音狮拳，雷光一拳轰出，顿时有些低沉的狮吼伴随雷音之声在其拳上扩散开来，一股股肉眼可见的波动席卷开来，当即地面便爆裂出一道道蜘蛛网般的裂纹。这雷谦出手相当之狠，完全没有丝毫因为林动的实力而留情的打算，这一拳若是击中的话，即便是九元涅槃境强者也必定重伤。两者的速度都是极为迅猛，
不过短短的一息的时间，两道身影也是犹如陨石般即将凶猛碰撞，而且这种碰撞显然是林动完全占据下风，雷谦这一拳足以将其废掉。然而面对这种绝对的劣势，林动的脸庞之上却不见丝毫的慌乱，那对黑瞳之中依然寂静如幽潭，不起波澜。狂暴的雷光狮拳在林动眼瞳之中急速的放大，而就在所有人心都是猛地在此刻被提起的刹那，他的嘴角却掀起一抹诡异的弧度，双手处已悄然结成一道古怪印法，而后波动扩散，即将轰中林动胸膛的雷狮光拳在这一刹那诡异的凝固。凝固仅仅持续一瞬间，但是强者交手，这一瞬间足以决定胜负。而就在光拳凝聚的瞬间，林动的身形如鬼魅般的与雷谦的身体交错而过，两道身影错身而过，一道异常低沉的闷响声响起，而后场中无数人眼瞳瞬间紧缩，一股骇然忍不住的自他们眼神深处攀爬出来，因为他们见到两道身影错开之后，那雷谦的面色却突兀的涨红起来，而后仿佛一股无形的巨力自其胸膛处炸开，而后其身形倒飞而出，最后重重的轰中一块巨大青石，可怕的力道将青石当场震成粉碎，满场死寂。那些原来还一脸戏谑的元门弟子当场呆滞，他们有些茫然地望着场中这堪称诡异的一幕，实在是不明白那两道身影交错的刹那究竟发生了什么。原本飞出去的应该是那个道宗小子才对呀。应笑笑、王岩等人同样有些愕然地望着这一幕，先前电光火石连他们都不知道究竟发生了什么。一场原本极为火爆的交手，却在这种诡异的情况之下出现死寂之中，一道道噙着鲜血骇然的目光转向那道与雷谦交错而过的瘦削身影之上，此时的后者浑身没有丝毫的伤势，仿佛先前雷谦那狂暴的一拳根本未能沾到其身体一般。远处的碎石爆裂，那雷谦有些狼狈地爬了起来，在其胸膛处能够见到一个暗红的拳印，而他的脸庞此刻被暴怒与狰狞所取代。他眼神赤红地望着不远处的那道身影，咆哮着说道：“老子今天要撕了你！”咆哮一落，他的身影如同愤怒的野兽，轰隆隆地对林动暴冲而去，那等凌厉杀意让的人心头发酥。不过他的冲锋仅仅冲出十数步便陡然凝固了，因为他见到不远处的林动对着他伸出手掌，而此时在其手中一枚翡翠簪子正安静地躺着，微微绽放着光彩，似是嘲讽对着雷谦不断地闪烁着，簪子已经被夺走了。周围所有人嘴巴不由自主地微微张大了一些，那些元门弟子更是瞪得眼睛犹如溺水的人，一脸的惊恐。清风刮过场中，卷起一丝灰尘，然后飘然远去，留下一群目瞪口呆的人。原本以为会出现一场精彩交手，却是如此滑稽的一幕有了结果。这一般结果显然出乎所有人包括雷谦的意料啊。因此当他见到林动手中的簪子时，那张脸庞上也浮现出一抹难以置信之色。林动把玩着手中簪子，看了雷谦一眼，淡淡说道：“付钱吧。”他的声音缓缓传开，令得这片区域愈发的寂静。远处楼阁上，那气质清冷的倾城女子幽狐般的眸子中也在此刻缓缓地涌上一抹震动之色。